哇塞，兵哥，你今天取了这么多蘑菇啊！这个山里面还有没有？兄弟们，今天跟我们的肖总来到了西宁的石门啊，这里叫火烧庙。他跟我说这山里面很多的蘑菇，特意叫我过来，今天跟他进山采蘑菇啊，看看肖总有没有骗我们。走，进山啊！这里有很老的那种石梯，我们现在取蘑菇要沿着这个石梯往上面走，要爬到顶上，他说才有。爬了23610个阶梯啊，终于是爬上来了。要是没取到收获，今天是对不起我这一趟行。看到前面那片枫木林了没有？据说那个平菇啊和香菇啊，就长在那片山里面。你们看这片枫木林大不大？你们要找平菇啊，就到这种枫木林里面去找。这种枯死的枫木树上面啊，长很多的。我发现了第一窝，哇，长得密密麻麻的，但是大的都被人家取走了。全部都是小的了，转了一个大圈，终于让我在这棵树上面看到了一窝平菇啊，但是有点小高，我长得太矮了，看我怎么取下来啊！对呀，这个取不下来嘞，哎，抓了一把，哎，有点干了，今天出太阳了啊，这一把还是挺漂亮、挺新鲜的，上面还有一把，拿个刀给它搞下来吧。哎呀，漂亮！这一把漂亮了啊！对，这一把漂亮啊！你看，在这个树的后面啊，这里还长了一个，唯一的一颗。哦，这一颗就新鲜了，这么嫩，你看这个颜色，漂亮吧？极品啊！我在这棵倒掉的树桩上面又发现了一窝这么大，而且这个很新鲜的，来，好大一片啊！还有好多小的嘞。先把这个大的取了，哇，下面还有好多哦，我还说没看到下面的嘞，哇塞，啊，漂亮，哇，来，这一把漂亮吧，天上雪莲一样的，好漂亮，嫩白的，那取了一堆这么大，漂亮极了，很嫩啊。这个用来冲汤，太鲜美了！哦，好大一片。我们在那边山头啊，找了2个多小时都没找到。后面我们的兵哥，你看我们兵哥，他带我来了这个新的地方，我马上开车赶过来了啊！你看，兵哥叫我们来取这个茅草菌啊，这个茅草菇比我上次取的那个就嫩多了。你看，这个杆子这么粗壮一个，啊，这里一堆这么大的。这边还有了，全部都是。哇，你看这个3胞胎，漂亮了啊，好嫩了。看看这一窝，我的天哪，这个比我们那天取的那个嫩多了啊。那天的那个还稍微有点老了，看这个很新鲜。哇塞，取不完了啊，又是发财的一天。啊！不枉费跑了1个小时，跑过来到兵哥这边啊。我们的兵哥是真的靠谱啊！你看，每次带我来找的地方，绝对会有惊喜。你看这里又有一窝这么大，来给你们看看那上边。我的个天呐！来，你看兵哥那边，这边了。哎呀，不得了啊！我跟你讲，今天注定又是发财的一天啊！而且兵哥今天找的这个啊，相当的嫩。你们看一下来，这个脚杆子，这个茅草菌啊，我跟你讲，冲汤很好吃啊，当然也可以炒辣椒，看你们自己喜欢怎么吃了啊。哇塞，这一窝是嫂子留给我的啊，她没取。这一窝她说是最漂亮的，一定要留给我来取。果然是最漂亮的，给你们看了啊，这个脚杆子这么嫩一个，要感谢我们的嫂子给我留了这么好的蘑菇给我来取啊。哎呀，这些都是小不点嘞，啊！这个好粗壮啊！我的是装不下了，剩下的交给波哥你了，你快自己全部把它装起来。哇，你看我是2桶满的，兵哥取了2桶这么大，我的天哪！剩下的交给你了，快点。
今天斌哥这个电话打得非常及时啊，叫我过来到这个山里面，果然啊，这个灰口中蘑我们这边也叫那个茅草菌啊，果然还是取得蛮多的，而且这个菌子的相当的嫩，给你们来看一下啊，你看这个蘑菇很嫩的啊，你看到，很粗壮一个啊，今天的收获还是非常不错的。好了，有喜欢看我视频的啊，一定记得给波哥点个关注啊，我们下一期再见了啊。